好，好，我们舞台呢，是非常聪明的，这个他顺着早上为我们报告的组呢，他就再加工一点就完成了。好，请。那个谢谢早上帮我画这张建构图的那个朋友，所以我只有加工一点点。那我是代表那个乌台培力据点来报告。那我们这个计划是有它的主轴是在长治百合园区，然后结合了原乡部落哦。那这个长治百合园区它是属于乌台乡跟三地门乡，那总共有6个村落，那由台湾世界展望会再来承办，然后承办下面就有人才培力以及产业发展跟在害培训。那人才培力就有部落意识平台跟部落营造培力课程、部落社区观摩成果发表。那在产业部落方面有方商机养殖跟原住民服饰创新班。那这个原住民服饰创新班目前在开课当中。那部落导览课程呢，目前正规划。我们现在长治百合园区，我们8月10号的时候，我们有一个产销馆即将开幕哦。要准备试卖，那结合了乌台原乡，有做一个部落导览的活动。那在人才培力那里，我们也做了一个部落导览解说的一个课程。那在害训练这里，就因为8·8风灾的关系哦，所以现在长治百合的居民一直都有那个灾害的那个阴影还在存在，所以我们有做了社区防备灾的训练。那在下面那个部落培力及公共参与这里，还有产业扎根跟社区防备灾这3项，目前在计划执行都一直在进行当中。那像那个产业发展，我们百合园区也结合了乌台原部落的产业哦。那百合园区我们有新民耕地，那目前有在种植那个小辣椒，那我们现在就有做行销的方面哦。那在往后呢，这个方商机也是在这个计划里面的一个产业，那个农业哦。那我现在目前在那个百合园区那个嘉木部落那里，他们现在有在做那个苎麻的课程，那也是一个产业哦。所以我们在我们那个新民耕地那里种了很多的产业。以上报告就这样。好，我先请问一个问题，然后我要请早上这个画出这么杰出的图，让我们培育员可以直接引用的来回应一下啊。我请问一下，我们这个这些是要做的工作嘛？哈，是。那这些工作的经费都是由这个计划出，还是有别的计划？就是这个计划。都是这个计划的。对。啊 ，OK， 好，来，早上是谁为我们画这张图的？哪一组？来，我们也毛斌哈，我们这个卫理公会这边。就是刚刚那个他们把这张又拿出来了，然后那个我们那一组的那个媒体就说，毛斌你早上写的那张又拿出来了。我说原来不一定要弄赶快那个，没有，是谢谢你的肯定，受宠若惊。你们画的很好。而且这一块好像有被谁拿去也用，对不对？刚才吴老师好像也用了这个三角形，看。因为我们是同时间刚好都画三角形。了解，对。一个是正三角形，一个是倒三角形。哦，原来。因为你把我们的架构都画得很仔细，所以我只在乎。好，私底下付一点费用给他。好，谢谢。那么我刚才问的那个问题呢，就是有时候我会看到我们的朋友写的一些计划，写得很大到我就怀疑说，这个是你全部要做吗？我会替你担心这样子哈。那有的时候呢，你会把，因为尤其是莫拉克以后啊，那个钱都到处飞到处流啊，那有一些社区
或者部落呢，他就会把很多东西加在一起。那事实上，他某一个计划要做的，真正其实其中一小部分而已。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要提醒各位，就是你在计划写的时候要区分一下，哪一些是别的计划会执行的，哪一些是你要执行的。那你要写一个整体的大的计划是 OK 的，就是让你随时保持看到全貌，部落或者社区发展的全貌，这个是好事情。但是呢，为了特定的计划，你的机会如果只是其中一部分的话，你要特别把它标出来。为你这个案子呢，你用的是哪个部分啊？好，我们还有剩下那个，因为我们中间都没有下课啊，所以呢，两件事情要上厕所的话，赶快自己就可以自己去。第一个，第二个，因为没有下课。所以我们就减少，我们就节省10分钟啊。所以呢，等一下我们可以不用到4点半啊，就可以结束的意思。好，来，这个是，这是谁的？万丹。万丹。这个也是一个培力据点的养成呐，然后跟之前早上写的那个也是都差不多，我们只是再把它说再简化一些而已。因为基本上这些东西像执行项目策略，然后它的补助项目来源，还有所需要的人，所要做的事，然后它的愿景，我们都有把它列出来这样子。一共你在讲啥？你是听有无？好，那个来，刚才那一张，项目是要做的事情是这个啊，干部工作坊，这个工作坊，然后志工培训的又是一个工作坊，然后是平台辅导的社区运作，有一个资源平台来辅导社区运作。据点的关怀，据点的运作，据点本来就在运作，我们来关怀它，参访啊，然后资源补训的，所以看起来是很多的训练了啊。这个如果乍看在全部都在训练这样子啊，那然后训练完了以后呢，就会怎么样？会永续发展？没有目标，这是从上往下啊，这底下是。好啊，早上谁画的这张？谁帮他们画的？好来，你要不要说明一下？你们2张看起来就是一模一样的。啊，一模一样，你看，怎么那么厉害？有没有说明？要不要回应一下？没有。我们下次请理事长来跟大家指责一下。好，那这边的话就是说，我们看到的是很多的课程了啊，很多课。那这些课程，这个课程，还有就是说我倒是会，有一个理解，想要理解的，就是说这个跟这个，这2个的差别在哪里啊？是说这个是个人的训练，这个是组织的吗？还是怎么样啊？那这个组织的，如果说这个是组织训练的话，那这一个跟凝聚力、向心力呢，这有什么不一样？这可能也需要澄清啊，也需要厘清这样的啊。那所以要不然我觉得我会很替这边的朋友担心说，上课就这样啊，课会蛮多的，就是各式各样的课程都蛮多的啊。好。星星出来了，你那里？谁？又是不是要年轻人出来吗？年轻人还有。第一次观摩的。好，下一次，下礼拜，早上讲，下午讲。好，大家平安。是这样哦，因为我是7月1号才会接这个工作，所以这个计划书本身就不是我写的。
那就因为我也要开始要接着工作，所以我也看过了，当然是也大概了解一些。那我对里那里本来就已经蛮了解的哈，所以我在这个计划上面的解读就比较快一点点。那里呢，它是一个永久屋基地，它是一个完全新的一个地方哦。那是由大社村、三地门乡的大社村、雾台的好茶村跟马家乡的马家村。这3个文化哈，这3个部落的自主都很强，文化都很强，产业都很强。就因为大家都很强，所以大家其实如果真的要合一成这个里那里部落来一起做，不是那么容易。所以我们要花很多的时间在于，就是要激发大家的那种共识，因为我们现在产发中心在今年也要盖完了。那这个产发中心呢，也就是针对我们这3个部落大家要共同去经营管理的一个地方哦。所以我们在做这个社区培力的时候，我们会往一个方向，就是因为我们里那里主要是要做产业。有产业要赚钱嘛，这是比较现实的部分哦。那怎么样利用自己的文化来赚钱？那又可以文化传承，又可以赚到钱，这样人才可以聚集在部落里面，就不用跑出去。那为什么用星星呢？早上是1颗星，现在也是1颗星天上的星星。因为我相信你那里只要合一，它一定会成为一个很棒的一个亮点。因为那个地方真的是不错，如果你有去过那个地方，就我们计划的里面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就是说我们的目标中心概念在里面，我们的目标就是要使这3个部落能够自立营造，还有永续经营发展，但是是共同的一个目标哈。那我们的计划，我们的工作项目呢？那就是有部落议会平台，这个很重要。为什么？因为我刚讲的3个部落都很强，都是强手，都是强邦，都是非常优秀的3个社区哦。所以这个议会平台就很重要，因为要从这边要慢慢把大家的共识给弄出来后，才有办法去把其他的事情还能做得好。那还有就是部落营造的培力课程。部落营造培力课程就是包括我们现在计划里面有的，像计划书的撰写，还有电脑课。那这个电脑课呢，有的是有些是包括我们产业的推销、行销，我们都有放在里面。这个我们有结合中小企业来做，所以他们也会教我们里面的工作坊，来怎么样去比如上网怎么去做自己的网页啦，行销文件这些也都在我们的那个计划里面，所以我们是有做这样的一个结合，在这个部落营造里面的培力课程。还有就是社区工作坊的资源评估，为什么要特别把这个区分出来哈？因为我刚讲过，这三个部落都很强，所以原本他们在原乡部落就已经有他们的工作坊。比如说可能是编织的，可能是木雕、石雕、铁雕啦，或者是皮雕的，或者是产业农特产品的烘焙的，都有这样，而且他们都有自己的工作坊，那也都有些都已经有相当的一个知名度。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把他们这些资源，把这些产业能够共同去做一件事情？举例，如果我们现在在推文化观光因为我们有个产发中心，我们要做这个观光。那我们要有导览人员，还有就是怎么样把大家的工作坊的这些特色拿到这个产发中心里面。那这样外面的人对里那里的一个认识就是，我直接就是可以跟产发中心去做接触，我就可以知道说里那里这3个部落我们的重点都在做什么，我们有怎么样的特色产业，我们都可以在那个产发中心来做。所以我们还是要有一个共同目标，就是我们怎么样去完成共同完成一样的东西，就是我们大家互相帮忙。你的农特产品很棒，我的手工艺很棒。那像我们现在比较在推动，因为这也是经过多次的那个会议之后呢，我们大概区分就是像大社手工艺就是文创本来就很强，那我们就在这个地方我们就用我们的优势。来做。那个好茶呢，因为它是整个部落都已经淹没了嘛，所以他们全部到那里之后呢，他们现在在做的是招待家庭的部分，就是类似像民宿的
类似像民宿这样的这个招待家庭的部分。那个马家呢，它就是农特产品，像红藜啦，他们推这个推得很好哈。那怎么样？那如果说今天有游客进来你那里，或是今天有客人来观摩，或是今天有任何外界的人到你那里的时候，住的地方我们有了。就是大社那边来做一个分配，那吃的部分就由马家来分配。那个伴手礼或者是那个社区观摩那个，因为我们有一个大社有一个艺术廊道，那个呢就由大社来做。那如果说我们3个都不合一来做的话那他做他的招待家庭之后，客人就走了。没有办法把你那里能够真的是把它带起来所以我们一直在强调这个观念，就是大家要合一。把一样的东西，把这样东西做好。那社区防备灾的训练第5个，那是因为大社跟马家还是有原乡。那只要下大雨的时候，那我们可能整个就要有些还在原乡部落的人，那些他们怎么样在部落里面的时候怎么样去比如说下大雨的时候他们要怎么办？那我们还是有像乡公所他们还是有一些备粮的地方在那边的，因为我们还是有活动中心在那边。那在永久屋地区的话，因为我们的房屋是木造的，所以火灾就要特别注意了。因为而且原住民又特别喜欢用木材烧，然后可能烧洗澡水啦，煮东西都喜欢用木材烧。那因为在好茶就有遇到过这样，整一半都烧掉了。那还好有发现，不然真的是一个房屋就没有了。所以火灾的训练那我们这些我们都有在做。那所以包括地震的这些我们都有配合乡公所，又配合我们你那里下面有一个马家分队。那我们都有在做这样的一个结合，就是教社区除了地震、火灾、水灾、风灾这些，我们都有在做这样的一个训练。那包括展望会自己本身有一个紧急救援的系统，那也都会进来协助这个计划。好，那这5个计划那我们最终的目标呢是在成就什么？就是我一直刚刚在讲的，我们要共生、共存、共荣。这是你那里唯一可行的方法，唯有这样才可以把你那里带起来，不然绝对是互相增进的。因为大家都有文化，大社跟马家都是排湾族的，大家的文化都差不多。那我们也可以走农特产业，那马家它农特产业，它也可以走手工艺。如果大家都这样子互相增进的话，你那里是不会进步的。所以我们在议事平台里面，我们每2个月会有1次这样的一个平台，就是一直在让大家有一个共生、共存、共荣这样的一个概念在里面。好，那这是我的一个报告，谢谢。那这一张图，这是3个部落嘛3个社区发展协会，部落。那这一张图里面，会跟我们一起做这个事情的还有哪些组织？因为那个大社里面它也是有几个社区这样子，那我们统称就是大社。那马家也是一样，好茶也是一样，所以如果要细分下去，大概有10几个协会在里面。对，就以部落做一个。对，如果你把这10几个写出来这个复杂性就自然呈现。对。好，那我们来看看早上为我们画的是这个，这个差别就很大了早上是哪一组帮我们画的这个图？来。没有看过计划书的，第一次看的，从来都没有看过。就现场看的嘛，对，都是这样子，我们大家都是现场看的。所以来那个李那边，你看这个图跟对你们的了解，这个是展望会，然后这边是培力协会，各个协会这边是一大挂是吧？然后展望会。所以这件事情，展望会要来居中促成这么多的事情，那我刚刚在听，我就一直想到这个统独问题，就是他要统一呢，还是要各自独立统一只能统一
那听起来报告说必须要统一啊，必须要才能够共荣共存，听起来是这样子啊，那力量才会大啊。但是呢，同时要面对每一个团体，它有它的独立性嘛啊，对啊，这个是图看起来很简单，可是一听讲呢就非常的复杂不容易啊。好，那要做的事情这边没有呈现了啊，就要做的有的是评估，然后部落会议啊，我们叫部落啊，对，我要澄清的，这个部落议会是原民会推动的那一个东西吗？还是不是？不是。是针对这个计划对3个村的那个，就是一些领袖干部的一些会议。是为了这个计划才产生出来的。对。这个不容易。啊，这个名称是上级有指导用这个名称，还是我们？应该是把计划书里面上面是写这样。其他的对都有啊。那个部落的会议吗？啊，他写部落议会。那个是之前重建的时候，重建会的那个他们架构，组织的架构啊，对，不是依着我们的培力去给的。但其他的部落有这个东西，刚才朋友也有看到。有会议还是议会？会议，部落资源整合会平台会。全称是这样子啊，部落资源整合平台会议。你知道我们这个原住民族的地方的麻烦就在现代国家一天到晚给我们新的名词，所以呢，那有时候它会产生一些麻烦，就是又来一个新的东西，那你以前那个跟以前的怎么衔接起来啊？好。这个还没上任已经先出来报告了，这样的啊，真不容易。还有最后一个吗？来，最后一个是芳疗，幸福芳疗。各位辛苦了，我这张图其实也是今天上完的架构，就是说。一张图要说计划的架构，那计划书又要让大家看得懂，那里面要做的事情真的是包罗万象。那从图的话，我是会教大家看，因为里面有藏了一些说文解字跟地方的文史。那我要怎么呈现说我计划的目标跟计划要执行的项目哈？就是其实我们的目标都是想法，那计划书里面很多的想法跟做法要怎么连起来？那我可能也是看到早上的过程，就想到说，那我就是用1颗心去做，然后因为我的计划里面的变化太多了，真的是赶不及哈。然后又有时候会觉得说，这个计划那么多，然后有时候会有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去完成，所以我就用大概的结构在这个上面这样。那我主要在那边工作的。连结资源跟要找出社区的亮点。那我的社区培力的策略的话，就是永续培力跟产业活化深耕社区。那我主要比较跟大家不一样，是我都是一直在用照片写故事。然后我的幸福访疗插旗计划，可能大家就会看到说有1颗心啊，然后有3个旗子。那这3个旗子的计划内容是怎么产生出来？就是它有3个旗子，就是代表我们访疗的3个就地名：北势寮、水底寮跟北旗尾。那为什么访疗会那么多的寮字？也是因为很会淹水的关系吧。然后北势寮的话，左手边那个是带领的人在上面，左右是他的邻居。所以龙山社区的话是带领者，是我观察的。然后宝生是他的邻居，然后访疗也是他的邻居社区。然后第2个旗子是水底寮，那地利的话是带头的人，他的左边是新农，右边是新刊。那第3个中间的旗子是北旗尾，领头的是东海社区，左手边是大庄，右手边是太原。其实他们真的关系很微妙，也是生活圈的关系。那他们也平常也有做一些联系平台，跟透过我的这个计划做
串联。那我们是用比较新型的方式，就是脸书还有加了一个 LINE， 我们用 LINE 就是可以即时串联。如果万一途中有一个计划的一个社区发生了什么事情，其他人都可以用第一时间。以前可能是用打电话或是传简讯，那我们现在年轻的干部都有 LINE， 那我们就用 LINE 做沟通的平台。比如说我们要干什么事情，要开什么会活动，就可以透过这个 LINE 去联系大家这样子。那我的工作策略里面也是跟大家都是一样，就是会议啊、研习、观摩，然后我们要做的也是上一张图是有看到是大头牵小手啊、合作的联盟啊。那在老师移下来，这个就是我怎么去带永续经营的。然后每个社区都会做社服专案啊，都会做社区产业啊。那我们社区也只能带艺术啊、文创啊跟环保的议题进去。那原有的是枋寮艺术村、枋寮的渔港。那我觉得应该还是要找出一个逆向的思考，找出一个新的亮点。所以我就设计了2个圆圈圈，中间的圆圈圈是社区产业，它一定是不会换分的，因为它会跟每个计划的环节都会连结，所以就没有拉支线。然后外圈的话，就是我要怎么带他们的方向。那因为这个多元的服务啊，然后让他们能够自主推动，然后有合作的精神，所以我的大圆圈是怎么走的？就是说，透过左下方的旅游，然后它要进入到北市寮，然后再往北旗尾，然后再往水底寮，然后就会到达清水里。但是他们这3个社区的联盟都还要各产出一个社区的产业的东西来卖观光客，然后也自己要会导览解说，这是我的心愿，不要让他们很快的就到达进水古道，那就马上人就走掉这样子。那他们完成了进水古道之后，也是要刺激当地